现在花鸟市场人多不多？回去都走不动了，只能看人了。卖狗的，卖水果的，卖东西的都在里面，这还是这只是外面。说今天有雨，有雨也挡不住这么多人。那个今天还有的吧？头上卖狗的比较多。看地址，上面写的有啊。看，没电了。手机都用了，没电了。这都是狗，啊，各种狗。这入主的。买嘞，几十块。那是卖啥的？人太多了。这边好了，这边可以了。走了，回家。看，这边都是卖东西的，你看里面过不去。我往这，我往这走。好了，关掉吧。